就来到了1997年的7月份了啊。张军是1997年8月份死的，也就是说他还有1个月的阳寿。那他自己肯定是不知道啊，都知道这个团伙说最早的雏形是焦元南啊，跟谁呢？跟这林汉强啊，跟他俩玩。林汉强跟王福火认识，福火是林汉强的原来邻居啊，后来福火家搬家，林汉强家搬家了。那老铁他们这几个人在一起，然后是张军跟小双啊，那张军呢跟袁南他们也都是，就他们最早雏形就是5个，慢慢越来越发展啊，越来发展越大，所以说人越来越多。那这时候的袁南呢，在哈尔滨可以这么说，基本上啊就是没人跟他装逼了。但是偶尔吧会蹦出那种啥呢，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的人，他有那种人呢。其实要是正常按这个实力的话，一般人是比不了的。那老铁说接上晚上的故事从谁身上说起？得从这个焦元南的这个兄弟里面这个张军说起。元南16岁的时候，张军就18成年了。所以说抛出去后来加入的团伙，什么汉强啊、辅四啊，什么那个唐立强，因为他们跟辅四哥在一起玩嘛，岁数普遍偏大啊。哑巴傻华子那个有特例的，你像傻华子小啊，江阳小，就是他们原来这5个，元南那时候是跟小双他俩同岁，小双跟元南同岁，剩下汉强啊、福火啊都比元南大1岁2岁的啊。张军是最大的，他们那5个。那老铁在这时候，元南名气达到一个鼎盛时期，张军的名气也随着水涨船高啊。张军一般人也不敢惹了，独当一面了，那事儿也都传遍整个当时哈尔滨也都认识啊。那张军那时候1年也不少整，哎，私下没啥事也办点事儿。说团伙壮大了，自己摆点事儿，那我就不用交工了。说白了，张军那时候也有钱了啊，天天开个大悍马啊，想换车的时候就换个车，挺潇洒。那老铁张军这时候啊，也像有钱人一样，说有钱人呐，那是不是？那就咱们没到那个段位，咱也别把人3观给那啥了。有可能咱们也背出干点啥这事儿啊。说这个张军啊，还记得他跟这个纪晓燕在一起的时候吧？他把纪晓燕是强行拿下了啊。听过那期都知道，这纪晓燕金刚这个娱乐城的这个老板啊，老板娘，老板死了啊，他是继承他老头的这个遗产，他老头死了，他创立的这么一个这个海鲜娱乐广场，1楼海鲜，2楼是酒吧啊，2楼酒吧也能点海鲜，是这么个地方。当时1年不少挣，也能整个300万200万，那没问题。说纪晓燕跟张军在一起之后，纪晓燕属于带个儿子，用咱们现在话说带个拖油瓶啊。张军瞅纪晓燕多多少少吧，你看刚开始玩挺得劲儿，时间长就鸡巴不平衡了。说你一个老娘们儿，张军我30，你都鸡巴啊，张军32、3，那纪晓燕就34、5了，比他大3、4岁。然后你还带个儿子，尤其当外人面一口一个爹叫着啊，有些人讲话，哎呀，张军啊，这儿子长挺像你呀，让张军心里就更不得劲儿了，说他妈那哪是我儿子啊，对不对？但是呢，老铁，这纪晓燕啊，经常跟张军说张军啊，我跟你说啊，这个你看女人喜欢江湖的这个，就是女人啊，就是那个年代啊，就现在也有，但那个年代90年代，就是女人喜欢江湖大哥的人物特别多，因为那个年代就是那个年代，然后崇拜江湖。纪晓燕是这一个，你看她前夫就是江湖人，她找张军，张军也是江湖人。但你记住了，女人找江湖大哥这种女人，你就记住，她必须得有一些忍让啊，也就是说一些割舍。那江湖大哥肯定他避免不了出去花天酒地，大伙在一起啊，哎，玩这个那个的，对不对？你说哪个大哥说身边没几个女人呢？所以说纪晓燕啊也能懂。纪晓燕经常跟张军说啊，明争暗点的，张军啊，我跟你说啊，你搁外面你扯犊子是扯犊子的啊，你们一起出去唱歌又干啥也好，就哪管呢啊？你天天找一个我跟你说我都不跟你计较这事儿啊，但是你可不能给我整个小三儿啊，在外面再给我生个孩子养个小三儿啊，说白了你投感情不行，明白没？你找情人不行，哎，说你玩那个小姐啥的，我不跟你一样的。纪晓燕多次跟张军都说过这话啊，张军当时心讲话呢，你鸡巴跟我说那鸡巴啥用啊？操，我他妈得找年轻的。张军这时候就在这个97年的石子盛，就在这个刚刚过了年，张军认识个小姑娘啊，说这小姑娘呢叫啥名呢？姓韩，叫韩伟平。说这个韩伟平啊，人长得年轻还漂亮，多大岁数老铁啊？也就是23、24岁，比张军得小10岁，身材也非常好啊，能唱能跳那么个主。
啊，还是一个在学校进修，好像是大学可能是本科毕业了，还是个有点文化的人啊，多少。但是呢，他那个学校含金量不高啊，就是类似于比方说艺术学院呐或者啥的，就只是一个在校大学生，大四刚毕业啊，也在还在念啥的。这女的身材也好，长得也漂亮，而且家境还不错，有钱。跟张军在一起不图张军钱，有时候还给张军花俩钱啊，讲话了说我就想跟你在一起，我想跟你生个儿子。那你说这面临着一个家境非常殷实的一个小女孩，20多岁，张军30多了啊，这个季小燕35、6岁了，还带个儿子。你说这俩女孩，你就这俩女人，你说一般男人会选谁啊？正常的男人都会选择后者，年轻的啊。但是老铁，这张军啊，这时候就是跟这女的已经联系半年了。他跟季小燕那不也是联系了将近1年吗？不到啊，10个月，跟这女的认识半年，他俩一个半年，一个1年吧。张军隐瞒的挺好，也没说，因为他跟季小燕也没结婚，他俩没登记啊，他俩就是这个用现代话说就是同居关系。但季小燕已经把张军当成自己男人了。你包括刘双，还有这个张军他家所有的亲属父母都见过季小燕。那过年张军都把季小燕领家去过年的，那时候包括他儿子啥的。这个张军的这个家人呢，也都对季小燕挺满意，因为季小燕有钱呐，一个女人，然后多多少少啊还会来事儿，那给张军包括当时给张军买点东西都给小双带一份。你包括焦元南他们的团伙都认可季小燕啊，都非常认可。元南都说过，说张军啊，说小燕不错，不行啊，就跟小燕登记结婚得了，静心，是不是？男人呢，这个早晚得成家啊。然后愿意生，季小燕现在30多岁还能生啊，省得过到40岁之后把生孩子都费劲了。张军讲话了，哎呀妈呀，我心里有数。张军讲话少管我的事。这不嘛，张军跟季小燕，俩人也这么连着，跟那边也处了。那你发现没？女人的直觉非常准呐，老铁啊！如果有同样经历差不多的，一会儿你扣个1。季小燕啊，这2天就坐在办公室里面神不守舍，有时候就发呆。他做梦啊，都梦见这张军在外面有女人呐，总感觉这个张军一见自己面啊，就是不像以前了啊。这总感觉这张军啊，一见我面力不从心了啊。1个月2月不斗吃地主啊。最主要，张军瞅的眼神变了，他心里没我了。季小燕这一天在办公室里面把张军啊，就叫回来了，自己还整点小吃的小红酒啥的啊。这张军呢有时候也来，这不就张军来了吗？来了，俩人就吃完饭，季小燕就说了，说那个张军啊，我小燕对你啥样你也知道啊。我张军，我季小燕，我不说别的啊，我这辈子就俩男人啊，我也不会再有第3个男人啊。你别看我开夜场的，我季小燕啥人你不都知道啊？全哈尔滨的男人，多少社会大哥、江湖人物到我这嘎来捧我场，他奔着我啥来的我都知道。说白了，那时候很多江湖的人，你包括当时这个白波涛他们都去啊，一听说跟张军的也不鸡巴聊似的，都想睡季小燕。说这个老板娘挺好的，到哪都消费。但季小燕从来鸡巴跟他们就是开个玩笑而已，有时候这个开个荤段子背不住，但是季小燕真从来不下道。季小燕讲话说，张军，我活今年35、6岁了，除了我原配啊，再加上第2个男人就是你，我没跟过任何男人。说别看你看我开这玩意儿呢，张军你可得对得起我啊，你得对我负责任。张军一瞅，不是你这话啥意思？我没啥意思，张军，我还是那句话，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你在外面啊有女人行啊，但绝对不能玩感情啊。你在外面你一天找一个，你没有钱我去给你结账都行啊，但你绝对不能给我整那些没有用的啊。张军一瞅，不是你这赖上我了啊？我赖上你了，张军，最早你不强奸我能赖上你吗？啊，张军那是喝多了，在京港夜总会看场子，那不啊不平衡了吗？因为季小燕的场子都不挨扎了吗？当时张军上去把季小燕给忙活了吗？小燕讲话了，你他妈给我强奸了我怎么没赖别人呢？我怎么没赖王队长呢？我为啥赖你啊？你自己心里没个逼数啊？张军讲话，行，别说那没有用啊，睡觉。这不嘛，当天晚上张军还行，表现不错，在这嘎达跟季小燕俩人就睡的觉。但是老铁啊，
喝完酒玩完了，睡完觉了啊，这在纪晓燕的这个办公室里面，在大套间的，人家这个办公室里面啥都有，包括小浴室啥的啊。张军就睡着了。张军睡着之后，晚上凌晨12点多钟，纪晓燕翻来覆去睡不着觉啊。小燕一叼，寻思啊，直觉上来了，看着张军啊睡得很香，纪晓燕这时候就把这张军电话就拿过来了。哎，有没有干过这个事儿的？我媳妇有时候也翻我手机，就咱们睡完觉的时候，睡着了迷迷糊糊的啊，哎，把电话就给你拿过来了。拿过来，纪晓燕啊就翻这个，这个你的通讯录啊，就这个通话记录。有人说我通完电话我就删，马有失蹄，人有那个走眼的时候，你有时候你就不理会，因为他不查你呀。突然纪晓燕那两天灵感就一上来了，这纪晓燕啊拿着电话就翻这个张军号，翻这电话一共你看啊，就是张军一天电话都老了，可能都得三五十个最低的啊。但是老铁，这个张军啊搁那睡觉呢，纪晓燕就翻出一个电话号来，说这个电话号呢，你说那么多电话他没存名啊，那年代那个电话他没存名啊，有的那都电话本打的，但他就发现一个号，通话可能这周挺勤，明白没？而且人家看的时间段一瞅啊，午夜时分1、2点钟还打电话，那个通信记录都有。人家纪晓燕就把这个电话号记下来了。你看那么多啊，就是恨不得手机那里面通信都上百个。纪晓燕的第六感就把这个电话记下来。那记下电话之后，纪晓燕也没吱声啊，人就睡觉了。第二天早上睡到中午，张军这就走了啊。等中午张军走后，小燕起来洗脸化妆，收拾啊，坐着镜子嘎发呆，寻思不对劲儿啊。纪晓燕就拿着这个电话号，拿个纸记的嘛，拿电话号就拿着自己的手机，按照这个号码就拨过去啊，就拨过去了。你记住老铁啊，你说我媳妇从来不看我手机，那是你不知道，你这不睡着了，你回家按个监控就知道了啊。10个现在这都市城市里面得有8个媳妇偷摸看看你手机，只不过当你面不看而已啊。当时把这电话就给拨过去了，知道不？这纪晓燕一拨过去之后，对面啊传来一个年轻人的声音，一个女孩的声音啊，没错，纪晓燕啊就第六感就那么准，打给谁了？就打给这个韩伟平了，也就是张军那个那个小对象小马了。那女孩韩伟平电话就接了，喂，纪晓燕一听是个女的，喂，你谁呀？我谁？你打电话你找谁呀？我不是这那个你认识张军吧？张军我认识啊，我当然认张军了。那个你跟张军啥关系啊？我跟张军啥关系？我跟张军啥关系？跟你有啥关系啊？你给我打电话有毛病啊？你谁呀？我谁？你听明白这口气没？对面这个女孩可不是个省油灯，挺他妈是个碴子。这苞米不叫苞米，叫碴子。说你给我打电话还问我是谁？你谁呀？你张军啥人呢？纪晓燕一听我张军啥人？我张军老婆呀？你谁呀？这谁？你是谁？我是张军老婆呀？你张军老婆？你可别开玩笑了，张军哪有老婆呀？啊，不是，我真是张军老婆，我是京港娱乐城的这个老板，我叫纪晓燕，我跟张军好1年了，我是他老婆。拉倒吧，还你是他老婆？我告诉你啊，张军没老婆，张军也没结婚，我是张军女朋友，我俩都处半年了啊。啥？不是你张军对象？你叫啥名？我叫啥名？我叫韩伟平。我叫啥名啊？我告诉你啊，我知道你一听你说话就带那个不要脸的样，一听就不值钱那个样，你倒贴那个主。不，你说谁呢？你是小三儿啊？我是张军老婆，你是小三儿。我是小三儿，我他妈看你才是小三儿呢啊！你在哪呢？我找你，你找我来啊？你在哪呢？我找你去啊！你第三者插足你，我插什么主插足啊？你多大个老女人了？你一天天的你啊，你不要脸！我跟你说，我知道你啊，你别站那个不要脸样啊！来找我来吧，我怕你啊。行，你等着，你在哪块儿见个面啊？我在哪儿？我在那个艺术学院旁边有一个这个奶茶店啊，
门口那奶茶店，你来吧。啊，我见你，我怕你啥呀？你来，行啊，那你给我等着啊，你给我等着啊，1个小时以后，半个小时吧，我半个小时我就去，来吧啊，电话吧噔这就撂了。张军都不知道，老铁，张军没啥事呢，白天啥的不得出去忙自己的事吗？包括跟袁南还有这些兄弟在一起。这时候啊，后院已经起火了。燕儿把这电话打完之后，纪晓燕是越想越生气，说真让我猜中了啊！我这合计张军这2天，我就感觉他有点力不从心啊，然后我就感觉这个张军有问题，整的。而且打电话这个女孩啊，她跟夜场的不一样啊，夜场的女孩要是接受这种电话都得啥？哎呀妈呀，那你打错了这个可能谁借电话给我打电话啊？我不认识张军是谁？或者说认识军哥来唱过歌啊，就顶多了。他不会说别的，这女孩一表明立场，因为我是张军的女朋友啊，我的对象。纪晓燕当时就急了，自己带着孩子，你想想，然后你别看纪晓燕开夜场的啊，他拿张军就当天了。你看咱们男人喜欢女人啊，顶多说一个阶段，或者说咋地啊，就是可能再看一个漂亮女人，可能把这女人忘得挺快啊，实话。但如果一旦女人投入感情之后，她拿你当全部，恨不得拿你当生命。我这么说，老铁，你不知道你们认不认可啊？男人跟女人的爱是不一样啊，就男人再爱这个女人，可能我事业还得占一半呢，我不能全放你身上。但女人要是爱一个男人，她眼睛她里面全是你，心里也全是你，没有你她吃饭都不香，睡觉都不香，她茶不思饭不香。纪晓燕就属于多少就有点花痴了，她满眼，她如果离开张军，她感觉都活不了，就这出啊。那老铁，纪晓燕当时就有点失去理智了。纪晓燕撂了电话之后，纪晓燕寻思啊，对面骂她是个老女人，好像对面这个韩伟平知道纪晓燕的存在似的。这纪晓燕特意照着镜子瞅瞅自己不老30多岁，纪晓燕风韵犹存，挺漂亮。但是老铁，35岁的女人跟25岁的女人比脸蛋的话，她比不了。多多少少她的眼角一看可能就有点皱纹了这马上拿化妆品又补妆，特意把柜里面最贵的那个套装，可能这一套她穿的是一套那种这个牌子的一种西服。她这个西服老铁一套，小燕当时挺认可花钱就5、6万块钱，把这西服也穿上了，首饰啥也戴上了临走之前，她拿了个小包特意从处匣里面就拿了一个自己这个很喜欢的这么一个小工具小刀，就扔在小刀不大，就这么大就放在包里面了这不纪晓燕出门了。小燕出门了，一出门碰见经理了，因为她的状态就不对，经理就看，哎呀，燕姐，这是干啥去？没事家里面还生意下午然后那个你照顾我，出去办点事儿燕姐没事吧？没事。纪晓燕也不知道寻思啥，脑瓜子这种劲下楼了，拿着钥匙直接就上了他当时纪晓燕开了一辆红色的小宝马那年代挺牛逼，97年开宝马有点这个，还有点跑车流线型，挺漂亮。小燕开个红色小跑马上车了，开车就奔着事先跟韩伟平约定的地点一个奶茶店就开去了。那老铁，咱再说说韩伟平。韩伟平撂了电话之后，他在寝室里呢我没说吗？他现在可能是大4，在考研究生或者在读研究生这个阶段但他这个寝室里面他绝对不是哈工大的咱得先排除他就是普通学校。他这寝室里面有几个女孩，因为他条件好，可能呢老铁上过大学的也都知道人家钱大或者他爸当官的，这平常吃吃喝喝他都安排。所以这几个小姐妹他们一个寝室是4个人，这几个小姐妹都挺崇拜他一口一个平姐叫着，说平姐咋的了都同学韩伟平一瞅，没事你们不见过吗？我的对象张军军哥知道有个老娘们儿打电话说自称是军哥的媳妇儿，军哥根本没媳妇儿就是个狐狸精。我听军哥说过一次喜欢军哥追军哥，妈的跟我抢男人一会儿我找他去。几个小同学一瞅都大学的23、24的他们都见过张军，因为张军当时开个大悍马没啥事接韩伟平，然后有时候小闺蜜也跟着一起。张军讲话走吧，一起安排你们吃饭所以说这几个女孩也知道张军哥，那知道军哥还混社会的，那个年代你就大学生他也崇拜社会。有一个女孩一瞅这怎么的跟你抢军哥那能行吗平姐走